但其实呢，在美国还是会影响到整个大局势的发展啦。美国总统川普，代任总统川普进到了白宫里面了，来看看画面吧。他呢，其实现在呢进到了里面，当然就是要面对的就是现任的主人拜登，两个人握手之后，哎呀，感觉呢大家都好来好去嘛。拜登说：“哎呀，欢迎你回来哦。”然后川普就跟他讲说：“哦，我觉得今天世界很美好，我非常感谢。”好啦，可是川普脸上笑笑的，但是他还没等到拜登下任，可能很多动作已经在进行了。毕竟呢，在确认当选之后，现在开始人事布局，防长找谁？防长找这位哇，80后，我们现在真的出头天了。80后的福斯主持人现在要来当防长了。我找大家现在说呢，震撼的程度跟我们媒体圈是差不多的，原因是因为真的很没想过会是他。好，赫格塞斯当过国民兵。当然，绝对忠诚。对于川普来说，可能是一个很棒的人选，但对于一些资深的国家安全人来讲呢，他们会认为说，这个高超音速飞弹可以在20分钟内摧毁美国所有的航母啊！五角大厦运行的每一次的战争当中，美国都输给了中国。赫格塞斯曾经说过，他对于这一些东西非常忧心，但然后呢，大家其实想知道的是当是部长、当是防长的时候，你应该要能够想象出对策。而这一些美国的军官们所担忧的，其实就是他到底能不能够找出对策。有人直接说这真的是太荒谬了，还有人说呢，这个叫做该死的噩梦。因为呢，在管理五角大厦或是国际安全事务运作上，这一些人并没有经验，而他们特别强调一个4个字，叫盲目忠诚。他觉得这个是极度危险的。现在呢，到底为什么他会获得这个川普的青睐？据说是因为写了一本书啦，然后里面呢有对于比如说五角大厦领导阶层那个什么觉醒政策，他觉得说不是很好啦，还有或者是北约，他也觉得这里面有很多不公平的地方，讲法都跟川普很像，所以呢，他就因为这样而获得了青睐。另一件事情呢，则是确实五角现在要开始被整顿了。先前呢有所谓的觉醒将官，好，《华尔街日报》的报道说呢，现在过渡团队正考虑要成立一个由军方退休高层所成立的战事委员会，要对不符合川普标准的军事领袖来进行审查。里面有一个人是谁？是这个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布朗。原因是因为呢，川普的副手过去当参议员的时候，就曾经对他投下这个反对票了。而另一个部分呢，则是现在在里面有很多可能在过去选举的时候，都曾经有出来讲说，哎呀，川普这个不适任当领导人啊，不适任当三军统帅等等等，这一些现在大家讲是不是要被肃清、要被清算了呢？其实不是只有这个，法界也有啊。原因是因为先前他不是被很多检察官或者是最高行政法院这边提告吗？特别检察官现在有可能因为这样被川普报复，甚至呢有可能会直接呢，就在整个过程当中呢，就会因为这样而被处理了，而被开除了。那线下川普他所要做的是什么？他所要做的就是回到一个他认为能够让美国更加强大、更加厉害境界，但是他的这一些作为让中方看到了机遇，原因是因为呢，他很有可能会对他的盟友出手。那这些盟友现在呢，在参加 APEC、在参加G20，遇到习近平的时候，据说啦，大家就会认为说，老大不可靠，能不能找另一个老大呢？因为川普的第2任期有可能会征收高关税，大家其实都很害怕。那大陆这边呢，当然就要加紧跟外资啊，还有这个国际经济组织来进行沟通，希望能够听取大家的意见。微软总裁则是很直接的告诉对方了，说呢，其实如果你没有去过中国，常会硬想到中国可能落后啊。但你去过一次之后，你在很多方面上面，你就会发现，其实呢，它跟西方的技术水平很接近，又或者差不多。那如果说呢，线下的美国很多人对于川普回来感到有些焦虑的话，这个时候是不是反而可以出现第2个选择？请教一下亮哥，您怎么样来看？川普回到白宫，大家好来好去握手，说欢迎你回来。可能他未来司法报仇就不会报复拜登了可是他儿子很难讲那其他民主党的也很难讲我认为佩洛西小心一点这个其实大家不要太关注川普的人事了我跟你讲川普第一个4年任内用了4个国防部长
用了4个国务卿，用了6个国家安全顾问，所以我跟你讲了，我们只关注他用这个人在这1年要干嘛就好了啊。他为什么用这个人？因为这个人就是对那个 woke liberalism， 就是觉醒的自由派，对性别认同都非常痛恨嘛。那川普现在要干嘛？他第1年要做的事了啊，他第1年要做的事就是要去清洗军队里面的自由主义的做法啊。他可能未来那个同性恋可能不能当兵啊，那个美国男童可以当兵啊。那当兵如果他觉得不舒服，他还可以要求不要跟大家一起洗澡。像这类的规定，川普就是要把它废除了，然后挺的军官通通都要把它弄掉了，他就是要执行这件事了啊。那可能还有另外一件事了，因为我们知道川普那个移民官哦，还有那个曾经杀狗的那个国土安全部部长，这2个人准备第1年设定的那个目标是要驱逐100万人。对啊，你怎么驱逐？你一定要有一个地方拘留暂放啊，是，那就是军事基地了。哦，所以我跟你讲，国防部的国防兵要协助处理驱逐移民这件事了。所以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你刚刚讲说啊，有很多人感到不安呐。你就是从拜登的角度嘛。拜登的国防部长只有1个，叫 Austin。拜登的国务卿只有1个，叫布林肯。拜登的国安顾问只有1个，叫苏利文。这个就是传统美国政治人物的做法嘛。他就觉得你应该用专业的人，比较能够有威望的人，大家信得过。川普根本没有在甩你这个啦，哪有什么信得过？信我就好，信川普得永生啊！他就是这样，他就不要有你有什么个人的想法，你只要4个字就好，听话办事。他要的只有这种人啊！我跟你讲，他在第1任的时候就碰过2个人，让他深得教训啊。一个是马蒂斯国防部长，后来跟他闹翻啊，将军出身，因为马蒂斯就是很有威望嘛，那很有自己的意见嘛。那另外一个就国安顾问啊，叫 John Bolton 啊，也是跟他闹翻啊。所以我找一个大将军，我找一个学界公认有学问的人，又怎样，都跟我闹翻。所以我干脆就只找听话的人啊，而且设定的任务可能就是第1年啊，有任务明确。所以你不要以为啊，像那个什么 Mike Waltz 的那个国安顾问，你也不要计较他是谁啦。我认为1年大概就换了啦。那 Rubio 你也不要，因为 Rubio 可能会比较有自主性啊，当然，因为他参议院当了好几届，而且他对拉丁美洲有比较独立的看法，我认为很快就跟川普冲突了啦，所以你大概从这个角度看，会看得比较准确啦。就你不要以为川普来，就可以做大事，你去看他第一个4年你就知道了嘛，他做了什么大事？我坦白讲，他的外交只有一个是明显有效的，叫退群啊。其他只要稍微复杂一点的外交，他没有干成一件事了。所以我觉得他现在用的这些人很多都是对内的了，都是对内的了，所以我觉得不要太高估了。因为我看民进党啦，1450有些兴奋的要命啊，不要太高估了啊，不然你就看 Rubio 上任之后，看他敢不敢再提他原来在当参议员的主张啊，说要把 AIT 的理事主席比照大使经过参议院来同意，你看他敢不敢提嘛？我跟你讲，他如果坚持这个主张，他大概立刻就走路了啦。因为你这个等于实质的双重承认嘛。你去想想中国会怎样反弹嘛？不然你去，所以我觉得那天林玉芳讲的很对了。Rubio 来啊 ，Rubio 很快就会说他支持一中政策了啦，就这样了。就是在什么位置上，又或者应该这样讲，不论在什么位置上，只要是 follow 川普的意志，可能你都会有个位置。那尚波老师会怎么看？这样子啊，就是美国的军事，美国的五角大厦，确实是一箩筐的问题。而美国今天能够维持美元的霸权，甚至维持全球的霸权，
就是靠着这一支军队。对，可是这一支军队已经腐败不堪，所以呢，聘请了谁，要做什么事，这个人有没有能力去处理这个事是另外一件事。但是美国的五角大厦已经到了不能不处理的地步，我就要从几个角度来给各位做一个参考。美国的军方现在非常明显，在我看出来是养寇自重。什么养寇自重？就是古代啊，在打仗的时候啊，要去打突围啊，不能杀完，因为杀完以后就要回家了，所以不杀完，那就可以不断的要精锐，不断的可以把智力庞大，所以不能把敌人给杀死，养寇自重。为什么我有这样的想法？因为最近看了一个资料，看的真的是触目惊心呐、就是当时要打阿富汗的时候，提出来的预算是1000万美金。1000万美金呢？因为他当时的设计就是用飞机来进行轰炸，然后把塔利班打败了之后，然后就迅速的派部队把它给占领，然后以后就退回了，因为怕塔利班呢。可是这样以后，大家没饭吃啊，这一打了2兆啊。打了2兆，所以1000万打2兆，然后呢，你会发现换了好像是八个指挥官的16个指挥官了，涨了200倍，对吧？然后军队呢，这打了6个月就换黄一次，因为换黄大家才有饭吃嘛。这不是养寇自重，不然是什么？里面油水极大，对嘛，就是养寇自重嘛。而且所有的打到最后是承包商在打仗哦，不是国防部在打，那承包商当然这是退役的人在玩。所以美国的军队是已经到了不处理啊，那是一个很可怕的玩意儿了。那再来看，美国过去最了不起，军事上能有成就，就是它是兵工厂嘛。它要军舰，哇，它是像甲族一样啊，要飞机要做什么就做什么。现在你看看美国这几十年来，那个 F-22已经停产了 ，F-35因为泽根加被制裁，大概生产的也辛苦了。然后呢，有没有新的飞机出现？啊，没有人，很慢的，做的很慢，不是没新的没有了哈。然后军舰呢，这个它的神盾级的军舰到现在1年能够再造一艘新的就不错了，都是几十年的老货啊。另外有一个它视为威胁的对象的中国大陆现在是什么？这下饺子。所以你只要稍微比较一下，从16年川普上台到24年的这8年当中，中国大陆在军力也好，在经济建设也好，在产业也好，在新的产品也好，推陈出新不断了。可是呢，美国这8年来，很抱歉了，除了一个马斯克还是一个马斯克啊，没有第二个新的东西可以引领世界啊，包含苹果都已经遭到很严重的挑战，这就是这个情况。所以他用了谁，我认为是面对这些问题要去解决，但这个人能不能解决，我不知道。但是他已经是一个烂摊摆在那里了。好，请教一下岳老师会怎么看？我做一个预测啊，我觉得这个川普现在用的这个内阁，直到目前为止宣示的结果，我估计大概3个月以内美国会大乱。真的会大乱啊！因为这个，首先第一个，这个赫格塞斯啊，他这个出任的主要啊，因为你刚刚提到阿富汗啊，川普曾经说过一句话，他说啊，所有当时在阿富汗战争这20年当过将领的，全部要解职啊，觉得超级丢脸的，所以他就什么叫 Vogue General， 就是说是这个 LGBT 已经搞到部队里面去了啊，他们都非常非常反感这个。那找这个家伙来的话呢，他的目的就是要你完全对国防没经验。一个粗人基本上是个粗人了啊，然后因为他出到什么程度，10年没洗手的粗人了啊，就是他自己讲的，就是在这种情况下的话，由他来做话呢，对将军开刀，哪个将军布朗开刀，4星上将啊，唯一美国第一个黑人当了参谋总长啊，这是第一个情况。那你想想看，美国的军人的地位，所有的将官一下子遭遇到这种失去工作的命运的话呢，会不会有联合在底下串联反弹？第二个的话呢，就是川普里面所用的幕僚当中的话呢，马斯克担任什么效率部部长，我他妈听都没听过，其实就是我听都没听过。那不管部，马斯克一来就要把从推特搞成 X 的那一套，直接沿用在美国政府。大家都知道啊，当公务员在世界各地都很爽啊，对不对？那在美国更爽啊，对不对？我们认得了很多人在美国只要混到公家单位，就是爽得不得了。到现在不得了，他要裁员多少人？要裁员10万人，要省2兆美元。你想想看，美国3个月他真的这样子干？美国政府预算只有6兆，他
要砍2兆。你这个开玩笑，我跟你讲，美国本身受不了川普这样胡闹，再加上他自己的那个3个政策啊，就是说美国的经济啊，美国的这个就业啊，还有美国把这个非法移民全部赶走。我告诉你啊，美国真的会陷入一个厕所都没人扫的环境啊，这大家心知肚明啊。我3个月以内会真的大乱。但是回过来讲这个，我必须要谈一下微软的这个 CEO Smith 讲到中国啊。我在电视节目中呼吁了好多次，大家，而且我这一次每次到大陆去的时候呢，飞机坐得满，大家很多人到了中国去看以后，就发觉，首先是安全，再者是富裕，另外最重要的是东西的话又好又便宜啊，这个各方面的话呢，你不到中国去的话呢，你对中国产生的印象都是宣传的结果，但是你一旦去看的话，就是实际上啊，就是有的时候的话呢，有一些基于这种情况，你到中国去看的时候，你就会发觉说，中国呢是处心积虑要把事情做好，有问题想办法解决。那川普刚好相反，川普是处心积虑要制造矛盾，把问题扩大啊，然后希望，我不晓得他有没有这个意思，但我感觉到美国快要发生内战了。哦。我不是开玩笑的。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紧张了哈。但是呢，川普在上任10万公务员之前，他其实呢，现在也当然会开始擘画他心中的一个蓝图。那别人在他要就任之前，就要先赶快想好我要怎么跟他沟通。譬如说韩国，好，韩国总统尹锡悦虽然说现在民调是有够低啦，但是呢，他也想要把他的整个外交事务给搞好，所以勤练小白球。现在。免练啊啦哈，尹锡悦也在等你困啊？为什么？因为川普宣告暂不打高尔夫，他说等国家重回正轨之后再说。大家就开始在讲啦。尹锡悦这个讲法，当然是因为他看到安倍晋三有跟他打小白球，感觉这个美日关系就变很好，所以大家都想方设法的想要投其所好。好啦，可是问题是，川普他现在上任到底要做什么？来，俄乌战事目前最新，还要任命这个民主党的叛将加巴德为国家的情报总监，因为他曾经反对援助乌克兰。那当然啦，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乌克兰现在呢，如果川普撤掉军援，智库讲几个月内很有可能就会对俄罗斯来投核弹了。原因是因为呢，这个报告里面提到，乌克兰没有足够的时间来这个建设浓缩铀的设施，所以呢，它就有可能从原本的核反应堆啊，然后再做成布啊，然后最后弄成炸弹啊，等等等，反正就是狗急跳墙的意思啦。大家都担心说会不会大家最后出奇招，或者是出狠招，所以呢，现在要坐下来谈，那就是必须要找人出面瞧。北约现在赶紧来找，布林肯赶紧来找北约，希望说呢，这个叫整合式的威胁，大家可以一起来合作，包括说呢，是不是持续的支持乌克兰啊？未来几个星期或几个月内。因为就是1月20号人家就要上任了嘛，好，所以就要做更多。只是问题来了，布林肯你也快走人了嘛，你现在讲话到底有人会理你吗？现在在波兰这边呢，他们要启动一个防空基地了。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美军设施呢离这个俄罗斯的边境更近，就是呢在这个基地是在波罗的海沿岸的一个城镇。那基本上呢是北约要更广泛的来使用飞弹防御系统这样子一件事情，希望能够拦下来自俄罗斯的飞弹。只是说呢这个程序可能会相对的复杂，因为必须要经过很多人的同意。但是呢，现在川普胜选之后，到底谁是一个最大的噩梦呢？原因是因为习近平呢现在就在讲了，川普试图呢要反过来打尼克森还有季辛吉的中国牌，或者对北京打俄罗斯牌。那中俄其实在过去这段时间，感谢美国不断的关系深化，那现在呢，他如果要把两个人给分开，到底会面临的是一个什么样的剧本，还没人会知道。整个世界的局势，俄乌战这边其实牵扯的不是只有在欧洲而已，还包括了俄乌当事国，还包括了跟亚洲这边彼此之间的竞合。至于在这个以阿战争的这个部分呢，看到的是纳塔尼亚胡现在要送给川普一个大礼，就是说明年呢，他们要献上一个以黎的停战书，那表示说呢，有机会要停了。只是说呢，五角大厦现在也传出说，是不是下令要空袭叙利亚的边境这边，还有这个相关的伊朗目标？大家就在讲，如果真的是这么做的话，那等于就是你故意来添乱。那比较阴谋论一点的解读啦，就是拜登是不是现在故意要挖坑给川普跳？因为呢，目前看起来，包括了土耳其啊，然后呢，包括了周边的国家，伊朗等等等，大家现在对于
以色列当然没好话，大家都希望呢能够得到一个区域的和平。以色列这边也不想要太早的停下来，只是呢先把自己的盟友给找到，因为2个月后没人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中方长久以来支持的是沙烏地阿拉伯还有伊朗，希望呢大家彼此友好。那沙烏地阿拉伯呢现在也发现他们要做这个2030跟中方有很多合作的这样的一个愿景呢，愿景城突然换了一个 CEO， 原因是因为未来城的部分很多工程延误没有达标 KPI， 那换句话说，是不是这样又有需要更进一步的帮助？那这一些问题，其实里面内政很多东西其实跟中方这边贸易方面有相结合，但是呢，在国际事务上面比的就是实力了。请教一下亮哥，您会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呢，尹锡悦本来他看了安倍晋三跟川普打小白球，他觉得此路可走，不会打去练，但现在发现，安娜不会怕啦，他现在要练什么？你建议一下。你以为高尔夫球随便练一练就可以跟川普打？川普很厉害哦，川普是很会打安倍也很会打我跟你讲，打球2个人不能落差太大，是吗？不然你会惹恼对方啊。对，真的是这样啊。安倍也打得很好，川普也打得很好，而且安倍还掉到沙坑里，你记不记得？他会故意示弱了。可是我跟你讲，2个人水平要差不多，打得才会过瘾。所以尹锡悦这个就是一个开玩笑啦。你如果真的没有常在打，我觉得川普会觉得哎呦跟你打好无聊，就是这样啊。那川普其实他说等国家上轨道，他再重打高尔夫球啊，那他可能4年都打不了了，因为国家要上轨道，这4年都不太可能。不发生内战就好了。我跟你讲，光是你1年要驱逐非法移民100万，你去想一想那个反弹。而且非法移民难道不会去拿枪吗？你想一想那个，而且他基本上不经由法院有那个执法人员直接认定你是就是了。那他一定会锁定一些社区嘛。他现在锁定2个了，一个是中国人，因为从那个中美洲这样从墨西哥那边进来的中国人，他们估计有8万人。然后另外一个就 Hispanic。那这个美国人一定会支持，为什么呢？因为刚好没有碰到白种人跟黑人，所以我跟你讲，他们会没有感觉。可是实际上，在那个特定的社区，一定会引起非常多的治安事件。这个几乎可以预期了啊！而且我们且不讲这个啦，还有司法报仇嘞。我认为会有很多人被他追杀啦。因为坦白说，他也被追杀的太凶了啦。我那天就看到那个 Steve Bannon， 他贴了一个True Social， 他说被猎杀的人现在要开始猎杀仇人了，报仇了，我就这样写啊。所以我跟你讲啊，这个川普这方面绝对是玩真的啦，绝对是玩真的啊。那至于其他这个乌克兰发展核武，坦白讲，我只看到一个很小很小的媒体在写啦。我觉得这根本不可能啊！你以为俄罗斯不会知道？不会知道你哪里在用离心机？你至少要做浓缩铀吧？那你那个离心机在处理的时候，人家都不会知道，搞不好他就把你炸了。怎么可能让你那边自己做？而且北约会允许吗？所以我觉得这个叫痴人说梦了啊！他说你不军援我，我就做核武。也没有那么简单可以做成的。我跟你讲，如果你的核电厂没有错啦，扎波罗热是全欧洲最大的核电厂，那乌克兰还有好几个核电厂，核电厂的核废料要变成浓缩铀，这个差很远你看伊朗搞半天，伊朗的浓缩铀现在才做到65左右，现在都得了赖清德病了，那么乱讲话，胡说八道浓缩铀至少要到90，你才有办法来做武器级别。对，哪有这种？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太好笑了。我觉得他讲这种话就是真的没招啦，然后这边到处要恐吓，说你们不帮我，我就跟大家一起死啊，有点这个味道啊，这当是不可能的事情嘛。能真会戏啊！这个坦白讲，听在北约俄罗斯的耳朵里面都说
我大概知道你的困难。不是，最后是北约跟俄罗斯合作把它炸死。那连伊朗偷搞都被抓到了。但其实也必须要理解一件事情啊，因为呢，现在真的是有一些的时间紧迫嘛。1月20，川普就要上任了。那我要在这么短的一段时间，我要想出一些什么方法？这可能是他们目前想到一个比较厉害，而且你也会怕的方法。但问题是有用吗？有用才有用啊，是不是？我们等等回来继续请专家解析。38天。我们讲到川普上任之后呢，乌克兰其实他蛮有危机意识的，但想要请教一下盛峰老师，您会怎么看？不是，我有危机也没有用，因为自作内不可活，天作内有可为。这一场战争跟这场灾难，完完全全是乌克兰自己被设计，然后自己愿意跳下去所造成的，淹不得水。你看，乌克兰非加入北约不可吗？不加入北约，乌克兰的发展有困难吗？不加入北约，乌克兰的安全有问题吗？都没有啊。那俄罗斯是想方设法要融入到欧洲啊。但是呢，俄罗斯融入到欧洲，对谁的利益最大的伤害是美国啊？所以美国就想方设法要把这一个融入把它给打破。打破最快的一个方式，本来靠着东扩，结果东扩还不够啊。就干脆就在你家的旁边搞一个乌克兰，这乌克兰笨笨的就跳上去啊，结果搞到今天上也上不去，下也下不来。所以我就像我们台湾人讲的，讲的就是麻糍啊，吞到哪后，发现是地质啊，吞也吞不落去，吐也吐不出来啊。所以以为是马祖啊，就吞到喉咙才发现原来是一个铁块啊。现在吞也吞不了，吐也吐不出来。你现在讲俄乌战争怎么解决呢？对吧？我领土绝对不失。不，可是没有失掉领土的部分是解决不了的。可是失去领土的乌克兰，那你是打个寂寞的是吧？不，你想嘛，这整个的过程里，这是一个荒谬。这个就是为什么大家都在讲自作内不可活，台湾千万不要走上这一条路啊！你只要去看，当时美国花了10年的时间，怎么去搞乌克兰，怎么样子训练他的军队，怎么去弄他的政治的亲美势力，怎么样子去让他来勾引他参加这个演训啊，点点，好像在台湾正在翻版中呢。我们真的不要再走这样的一条路，真的。还有呢，世界真的在改变了，我还是不要讲太久，就讲这十几年就好。我来发现。中国大陆啊，超过了美国的生产力啊，是在2011年才超过啊。那现在已经是天跟地的差别了。为什么会差这么大呢？那中国的生产力呢，排第一，往后呢9个国家合起来跟它差不多一样的。美国的军力，美国的军队排第一，后面9个国家合起来比它还少。那你说这怎么比？在这样的情境里面，解决了中东的问题，是靠军力，又是靠斡旋呢？是靠军力，或是靠和解呢？中国大陆今天赢得了在中东的地位，就来自于哪里？来自他把所有的分解，他去把它和解嘛。美国在中东里面是把所有和的地方，去把它给怎么样子搞成了混乱嘛。所以国力也好，世界影响力也好，正在这里发生了演变呢。我们一定要清楚，乌克兰绝对是我们一个最大的教训：自作内不可活啊，天作内有可为啊。节目的最后呢，等等广告回来，要请苑老师来帮我们总结。节目最后，请苑老师帮我们总结。讲完了俄乌冲突，大家应该注意到，我们这一节当中里面有一个重要的消息，极其重要，就是中东的冲突。不得了啊！杀人魔王纳坦尼亚胡他本身要主动献策，要提出黎巴嫩跟以色列的和平计划，还要作为川普就任的大礼啊！BB 要给 Don 的礼物啦！啊，那个 Don 本身就叫这个纳坦雅胡叫 BB 啊，他们好的不得了啊！这不私相授受嘛？我们在这边节目搞了多少？1年多都在讲人数加沙走廊4万多人。这个黎巴嫩的这边的话呢，已经杀了7、8千人了吧？在这种情况之下，他单方面拿出一个和平计划来，
居然还说是一个大礼，你就知道川普对于以色列的态度。我跟你讲啊，大家要了解，川普本身的观念就是国内的，一个是报仇，另外一个让美国再次伟大，但他计划不行啊。但是他主要是搞美国国内的，但是美国国内的话，他把支持以色列当成美国国内的事情来做，所以说那个为什么纳坦雅胡对于他当选的时候高兴的不得了。大家午安，我是陈燕莹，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接下来这一小时国内外大小事，要用您听得懂的话说给您听。现在介绍这一小时来宾，首先要介绍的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前立委李顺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老师。燕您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一开始要先带您来看到的是，这个赖清德又抛出了橄榄枝了，什么意思？他现在跟对岸讲说，有繁荣的台湾才可以带动进步的中国。换句话说，是我们把它给拉动喽。他认为两岸应该要互相一起来交流。大家就想，这个符合事实或现实嘛？啊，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赖清德常常喊一些大家觉得听起来很有气势的话，比如说要把台湾打造成人工智慧岛啊，比如说呢，在金钟奖的时候就说台流会成为世界潮流啊，又比如说世界需要台湾，但实际上的台湾是什么样的状态呢？是我们现在说总统要出访，他访哪里？他呢，现在传出有可能要去访我们的南太平洋的友邦帛琉，但是呢，有可能也要在这个时候再过境一下美国。好，今天呢就有这个新闻出来了。那国安人士的回应是说什么？时机成熟就跟大家报告。那如果要去南太访问，要过境美国，比较有可能是去夏威夷。那等于就是说，本来是这样子飞，但现在呢决定这样飞，再这样飞啊。那如果说呢要去本土的话，哦，那就是要这样飞，然后再这样飞。哦，那他就会想这样子，看起来总是觉得哪里不太对劲嘛，哦。那另一个是什么？是说呢，这个 APEC 官方呢，也对我们来说，很让我们知道现实。在官方信件里面称我们 China Taipei， 我们当时就觉得说，不是吧，是 Chinese Taipei 吧？你搞错了吧？这个 APEC 峰会不是应该会有一个官方上面的用语或者是称谓吗？啊，而且他这一次不是也跟中方确实关系友好嘛，所以就认为是不是故意给我们穿小鞋。现在呢，他们的官方告诉我们说，拍谁啦，物质啊，就是一个拍谁两个字没有了。而至于在南非这一边，则是传出呢说，中国现在持续的派高层访问南非，涉外人士认为呢，有可能在向当地的政府持续的在施压当中。好，这一些确实，台湾呢在很多的国际处境上面，因为两岸之间的关系，有的时候呢辛苦或者是紧张，但是我们总统呢看到的通常是比较积极、比较正向的光明面，那些都没有关系。但是问题是理解事实，譬如接下来这个新闻，我们就要问了。1000万观光客，好，今年年初喊出来的，希望呢有1000万观光客来台，但现在就是不达标，那总要给个理由吧？为什么你本来写的这个 project 没有达标？好，现在检讨起来说是因为军演还有台风害的，台风可能飞机没办法飞，大家理解。国民党立委就想问了，军演是什么事情啊？你现在是说中国5月军演的时候是因为这样害的吗？不对啊，那个时候你们国安局不是告诉大家说这些都是认知作战啊，假讯息释放啊，不是告诉大家说免惊没代志，不用烦恼吗？啊，所谓的围台军演的时候，不是其实飞机也照样在飞，船也照样在走，所以政府还告诉我们说，你看吧，这一切就对我们来讲一切如常吗？那为什么现在又变成是影响1000万观光客没有达标的一个重要的元素呢？大家就会觉得不太能够理解。台湾到底呢，在整个国际上面，我们要把自己放在什么样的位置？现在这个星期传出来这个消息，就是呢，我们的除役英式飞弹本来被说呢，好像是回卖给美国，然后美国再拿去援助乌克兰，但现在顾立雄国防部长告诉我们了，说是美方要依求规定来处理。意思就是说呢，证实啦，我们就是向乌克兰移交多达15组的英式防空飞弹连系统，因为美国这一边卖我们的，我们这边淘汰之后呢，美国这边就讲说依规定我们要交给他，那交给他之后呢，他就拿给了乌克兰。那
一个逻辑，我在买东西的时候不是买断的吗？那为什么我淘汰之后我要去哪里？我还要美国这边的同意呢？另一个逻辑是什么？是说现在你这个做法，大家都知道是俄乌战争嘛，那这不就跟普京较劲吗？普京现在不是已经现在都是等于是跟中国这边相关的，有很多的友好，比如说韩国、日本，你没看到现在在日本海这边绕来绕去吗？我们这做出这样子一件事情，下一次台海军演的时候，会不会俄罗斯来了？大家这个就害怕，就想说怎么会在这个时候做出这样的决定呢？而且美国的政局人家也在改变，川普上任了，现在到底还有没有挺俄乌战？不知道。好，现在《金融时报》的讲法是说呢，有可能因为现在都是鹰派的内阁出现嘛，所以呢，可以作为台海冲突的一个强大的后盾。讲是这样讲，包括了卢比欧啦，好，包括了川普本人啊，大家都在讲。如果说呢，真的是抗中非常强硬的话，但是在台海这边，真的就等于是我们的一大后盾吗？还是说，其实彼此之间各有算盘？毕竟它是美国利益优先。Wall Street Journal 直接讲，其实中方呢，他们是觉得松一口气，原因是因为他最忌惮的人物并没有真正的入阁，比如说啦，Pompeo，比如说啦，欧布莱恩，他觉得这些没有入阁就让他感到舒心了。这个看法跟见解又是一个符合逻辑的吗？还是说其实也是另一种转弯呢？请教一下亮哥，您怎么样来看赖清德这个橄榄枝？意思是我们繁荣，我们就可以拉动对岸。赖清德现在讲的两岸的话，也没有人在听啊。我看大陆也不会回应他啦。那讲这个美国人有没有在听才是重点啊。可是我认为美国人一听就是也不知道你在讲什么了。美国人听得懂的大概就是像《金融时报》登那种5000亿那种，有一个军购大清单这一种那当然美国会不会卖，这另外一回事那至少你投名状嘛，表达诚意我们顾立雄也不敢说有这件事，因为你还没有跟美国国防部谈。可是这个至少是美国人听得懂的话，是所以我觉得台湾的外交就是这样你要讲国际听得懂的话啦，或者讲国际认为这个是可行的你有在思考那运用你的资源再找出路那有一些纯属吹牛，少讲点因为我们台湾的这个外交跟这个赖清德已经很久以来都让人家觉得你在讲给自己听的啦比如说林佳龙说美国要我成其伟大，不能没有台湾。你这说给谁听啊？那美国要成其伟大，不需要日本吗？不需要韩国吗？不需要欧洲吗？不知道你在讲什么那这个就是连讲给台湾听，台湾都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所以我是觉得我们这种废话最好少讲点就假大空就讲比较实在的比如说我最近看到一个新闻我们最近4个月，我们台湾有5大科技厂去美国投资了3480亿台币。我们政府为什么不提这个事100亿美金，我觉得这是很大的事3480亿耶，4个月内发生的，连续2年对美国投资都超过5000亿，今年可能更大然后美国从那个 Raimondo 就开始讲，商务部长，美国说2030年美国的那个尖端的晶片全球制造要占20%，是，他现在只有10%，请问未来6年他要从哪边挖那不就是台湾吗？你怎么不回答这个问题所以我说这个为什么人家会越来越看不起你台湾嘛？就你每天都不知道在干什么。我现在讲的讯息都是美国的媒体登的，我觉得美国的媒体都在分析真正在发生的事情那你整天不知道在自嗨些什么那明明发生在你周边的包括美国的媒体已经陆续这种报道越来越多，说台湾就是缺电，所以成为半导体的风险。我已经至少看过5个这样的报道。你郭智辉还在那边讲我们不缺电，
那为什么外媒都这样讲啊？你怎么不去劝一下呢？这里面包括《经济学人》包括《金融时报》包括《华尔街日报》你都自己讲一些就没有人相信的事嘛。这个就是我们才真正的危机啦，你知道吧？比如说我看今天那个《华尔街日报》登了一篇好大的文章，在说中国大陆在经营拉丁美洲，势头超过美国，美国要注意啊。是，他就是在提醒 Rubio 嘛，因为 Rubio 就是拉丁美洲的地下大使嘛，这个美国政界公认的他就是在写给 Rubio 看的，因为他知道他要当国务卿。你不觉得人家问问题都问得很实在吗？你台湾，你有没有你的媒体有没有在抛出危机在做面对嘛？还是都在讲一些自嗨的话，只有自己听得懂的话，这个没有人听得下去，就是这种啊。连一个小舰长提到珠海航展这个歼35值得注意你也要说人家是中共同路人。那歼35你有吗？歼20、歼35飞到台湾，请问台湾侦测得到吗？你回答一下嘛。那到时候歼35如果摆在航母上面呢，那岂不是可以到台湾作战？你那个国防部长、国安局局长都不回答这种真正的问题你只记得说，你不可以讲啦，你不可以讲给大家听啊，因为你是退役的少校，你不可以讲，是这样吗？不然我们今天都改口啊，我们都看得到，我们凭肉眼就看到了。但当然了哈，其实国际间的讯息非常多。那很多台湾人呢，他可能他看的讯息比较多是特定的媒体，那也许你有的时候的接收来源就不够全面了，所以想要请教一下委员，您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呢，比如说像先前也提出这个总统有可能会出访后来呢不是说表要去南美，但好像没有办法进到了本土。总统府有说没有我们一直以来都没有安排现在最新一个呢是说可能要去南太这边来出访，那也有可能会过境到美国。国安人士现在讲法叫做时机成熟，跟大家报告。这样的就是刚刚我接阿亮的话，就是他讲的人家听不懂，那我是应该讲说他讲的能不能做得到，听不懂没关系我只要做得到你就看得懂了嘛。比如说一个安定的中国可以提供一个安全的台湾，一个繁荣的台湾可以带动进步的中国。当你讲出这一段话的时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了台湾跟中国之间的关系是非比寻常，是相互拉抬。那今天你的做法是相互拉抬的吗？刚好相反嘛。所以你讲这句话，大家不但听不懂，而且说你要怎么做？因为你做的跟你讲的是两回事嘛，是吧？假如这个是对的话，那这个话是对我100%赞成，我100%支持。一个灾后的中国必无幸免的台湾，一个战后的。一个战争的台海绝对是一个受伤的中国。这个我觉得100%的同意，因为这把两个命运结合在一起。那你的做法是吗？假如不是，那你讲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是鬼扯淡嘛。第二个就是到入京夏威夷，然后要去南太平洋访问。我先不要讲到这么一大圈，我就问一件事：能增加台湾什么？能改变台湾什么？能帮助台湾什么？陈水扁也从李登辉开始，李登辉还正式访问的呢，李登辉还正式访问，还发表演讲的呢。So what？ 又如何？陈水扁去过马英九也去过蔡英文也去过，都入境过美国去那又怎么样？什么都不能怎么样，但是我们乐此不疲，我们自嗨不已。我不讲能证明什么 ？Nothing。什么都没有，但是我们很自嗨，而且以这个作为外交成败的一个主要的指标。这个跟外交有什么关系？一点关系都没有。而且我还讲了一个不好听的话：假如我们把有邦交的国家当作是女朋友，那是美国是没邦交的像小三一样那每一次要去女朋友家的时候，就说我要去看你，然后呢，看你是以看你为名，目的是要去哪里是去小三那里温存。那个女朋友会觉得你很好吗？
不，你想一想，这是一个简单的逻辑，我们不要想得太复杂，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思维嘛。最后我们来看到，就是最可怕的，就是我们的英式飞弹了，退役了之后要往哪里去？啊！我靠，往乌克兰去，往乌克兰去干什么？去反攻抗俄是吧？去打俄罗斯。那你想想看，这个带给台湾有多少的压力，有多少潜在的危机啊？我们今天，假如我们站在台湾本体的立场，台湾的安全就是建立在当美国要干预的时候，那他的力量不被制止，那台湾就有被协防的力量嘛。那本来一个中国大陆制止美国已经让美国痛苦万分了，再加一个俄罗斯，有没有？我靠，这一下台湾这一次可以过着很快乐的日子了啊！那假霸王腰啊，这标准的假霸王腰，无代无志俩就要躺到自己的卡成腰，就像这种事情。是金教院老师会怎么看？我觉得啊，这个说句良心话啊，国际关系讲的2个原则了，第一个是实力，这个是现实啊。那赖清德讲这种话的话呢，他根本就没有认清现实。然后呢，因为我们没有认清现实呢，其实他讲话的方式，我刚刚特别注意一下，他都在念稿。他这种是作文式的这种念法，其实讲起来很心虚。为什么心虚呢？就没有实力嘛。啊，大家可以看得出来。但这样子没有实力的情况下，然后呢又要嘴巴说大话，讲大话讲给谁听呢？因为我其实有时候不忍心讲，我这不晓得我们这个节目本身讲出来的一些金玉良言，到底有多少人在听啊？因为大家都觉得说，那个我刚刚听到这个前2位的这个前辈里面所讲话的内容，就是把那个赖清德讲的好像就是自己讲给自己听啊，就是这个赖清德讲给顾立雄听了啊，那顾立雄呢讲给赖清德听啊，就他们2个人互相传递啊，眉目传情之外的话呢，没有任何实质的意义了啊！因为现在的话呢，台湾的处境的话非常麻烦。台湾现在的处境的话，最主要的是因为，首先的话呢，美国跟大陆都是讲求实力跟现实的，所以说我觉得大家不必再揣测什么川普的内阁本身要做什么事情，他们都是大国，他们都讲求现实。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是说这个孟子讲的非常好啊，这个以小事大以智啊，以大事小以仁啊，我们本身来讲的话，应该要用发挥我们的智力哦。我觉得说是，就举这个英式飞弹这个例子来讲，我觉得非常奇怪，大家不是都平常每次买完东西都盖一个银货两讫吗？那我自己爱给谁，我自己爱怎么消费，我自己爱怎么做，我要卖给其他更便宜的国家，破铜烂铁也可以啊，卖给那个收旧干的也可以啊。那这个都不能做决定，然后美国告诉你要转给谁，你就乖乖的听话，然后还讲说，公开承认讲说，美国要叫我们转给谁，我们转给谁。其实我就觉得说这个情况非常有问题。这实际上的话呢，目前为止在整个环境当中的话呢，因为这个大家都知道，目前为止的话呢，中共目前他们所发生的各式各样的做好的准备。其实，尤其是包含了这个珠海的航空展，都完完全全不是在针对我们的，它是针对美国。这个是实力的展现，大家看不出来吗？所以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我觉得说你要务实一点，最起码我觉得要有起码的道德，因为你做一个少数的总统的话，你要把实话讲出来，台湾人民该自处。我觉得赖清德现在应该处理的是绿能爆发出来的弊端的，而不是说在这边一昧的强调台湾 can help， 讲这种自己梦幻一样的话讲给自己听。所以说长期来讲的话呢，我在台湾做一个知识分子真的是蛮痛苦的。